跟刚刚那个楚云牧师提到的也类似啊，跟胡老师在身体的距离上，也许有过几次接触，但是我想心灵的距离其实是很近的啊，因为我一直有没有特别，我是不用力的专注就能够一直的体察到胡老师的这么多年来的他这个趋近同游啊，那个在这个心灵的成长的路上啊，所做的一种付出啊，跟学习啊。那么在很多时候，我有我自己的一些感受，但是很多时候也会为他觉得他的一些进步啊，感到会暗自的击掌啊。那尤其这一本书了啊，到了今天这本书来的时候，我想确实一个非常难得的因缘，今天我坐在这边。非常感谢啊，因为一开始的时候我跟那个丁神父一样的啊，因为在有900多页的书的时候，我的心里面的感觉就是，应该要有一个理由吧，为什么要写这么厚的书啊？那我们是常年读书的人啊，尤其在宗教这个灵修或者是这方面的书籍，对我来讲也不陌生。那我看书也有一套我自己的方式啊。那当然这样的书你永远不能够用取巧或者任何方式，你必须要直接去面对它啊。所以就这点来讲，我应该跟他还有很多可以去发展的空间啊。但是呢，就像上一次我们几位先为了今天的这个座谈啊，先谈过话以后，我发现就是那时候我也讲，就是看完书了以后觉得。怎么就到这边结束了啊？因为各位如果有看书的话，他到最后的时候，他把这个大阿卡纳22张牌啊讲完以后，他对小阿卡纳，他有做了一个纲要性的结束。那我觉得，那我期待还有后面的啊，但他好像到这边，他应该不会再写了嘛啊，除非他再转世啊。但是我觉得他很多隐含的东西已经在里面，就好像我们上了学校做了一些练习之后，后面还有一些功课要自己去做啊。那他也给了方向啊。那回到这个书本身，我觉得刚刚3位谈的都很棒啊。但是我想我今天坐在这边也有一个理由了啊，就是可能要提供一点那个宗教学，或者是说我们在宗教的修行的过程当中。怎么样去看待既有的这些文献啦、神话啦，或者是这些仪式啦，或者很多的这些传统啊？我先说一下我自己的经验了哈，因为我是佛教徒啊，然后那个但是因为我原来在宗教学的学习的过程当中，我在美国天普大学宗教学研究所进修，它是一个世界宗教的一个学程啊，在那边遇到各式各样的人，不同的宗教传统、学术思想非常的活泼多元啊。那我记得这个我上过伊斯兰教，有过这个基督教啊，都是我们的基督教一定是基督教老师教的，天主教是天主教老师教的，那个伊斯兰教也是伊斯兰教老师教的啊，佛教都是各自那个。那我记得我的那个宗教学的这个基督宗教的启蒙老师啊，非常有趣啊。他是一位瑞士人，然后他也是一位荣格心理学家啊。他同时有自己的一个剧场，做心理剧的，而且这个心理剧常常是跟神圣的一些宗教的演剧有关。他可以去做很多 catharsis， 就是可以去做很多的理清了啊。那然后他又是基督教的学者啊，这几个东西在一起，所以我很 lucky 啊，就是我的基督教的启蒙不会像丁神父刚刚讲的说字怎么那么多啊，因为老师上课不翻圣经，我们读的是圣经中有很多的尤其像新约里面有非常多的寓言故事叫 parables 有很多的 parables， 所以我们的课堂上是这样子的，就是
就把这个 parable 的这个故事大概讲了一下。我们每个人 take role 啊，就是扮演一个角色啊，还可以创造角色啊，中间开始演戏了啊。那我们看还没演戏之前，我们读圣经的故事里面，我们会有我们自己个人在小我、在自我意识、在社会意识之下所做出来很多的判断。那我们会觉得，其实在这件事情上好像不是很对啊。可是当演完戏以后呢，每个人都说即使是对的啊。那为什么发生这种事情呢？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经过这个演剧的过程里面，我们从自我小我的这个意识里面，我们通过了一个经验的回路，我们进入到荣格所说的原型心理的世界里面去。所谓的原型心理，其实就是所有的人类啊，在我们的意识表层之下啊，共同所分享的那个集体潜意识这个层次。那么这个集体潜意识的层次呢，会让我们有共鸣，让我们在里面能够找到那个参与感啊，而且甚至于就从这个经验当中发展出我们一个原先在自我意志底下没有办法去达到的一种判断的层次啊。我想这个就是一种提升，因深入而提升。所以我特别喜欢一个英文字叫做，一般我们就是说超越叫 transcendence 啊，就是超越啊。那另外我们讲说，如果我们要下潜啊，向下去的时候就 descend 啊，往下走啊，一个是 transcend， 一个是 descend。可是有没有想过这两个东西的 combination， 这两个东西的结合啊，叫做 transdescend。那我应该说很长期以来一直在走这个武功的路数啊，就是说为超越而下潜，因下潜而超越啊，这可能会跟这个飞有一点关系。所以刚刚那个楚牧师在讲那个弹跳蹬腿哈，还有那个正式的时候，我一直在想说有没有另外一种方式啊？那我想这就是说提供我自己的经验了哈，就是这两者的中和。所以世间看起来很多矛盾的东西，其实当你能够把它做一种类似黑格尔式的这种辩证的整合以后，其实我们就还原到那个生命真正的核心的经验里面去啊。所以那个老师啊，他前2年走了，他其实也高寿啊，他在 Basel， 在那个在瑞士那边，我们也通过网络讯息，就是一直他是我的启蒙老师啊，就是 long time ago 的记忆啊。那当然还有很多在那个课上，我们听那个基督教的音乐，那个音乐其实可以让你听到从古到今到现在，他的课都是这样的，就是没有文本的。他把我们带去给一个宗教圣乐的专家，他们就放啊，这个音乐在比如说葛兰克里圣经之前是什么样的东西，什么样的东西，听完以后你有什么感觉啊？那其实可以让我们就是看见在历史的长流当中，同样是这个基督宗教在经验的层次上的这个演变当中有一些贯穿的核心，那个核心其实也是一种原型经验，就是。现在我们很多人都觉得，现在的很多的歌都觉得好像不太像歌的原因，就是因为那个基调不见了。但是你不能说它没有那个基调，那个还是在，只是它现在被表象的东西所遮蔽了。所以如果我们有能力可以去看到这样的一个贯穿的东西的话，其实我想我们的那个生命的经验或者灵修的层次都会往上提升。那个是给我很震撼的，我就举这2个例子啊，因为就说。刚刚也提到，就是像怎么样能够飞的问题啊。那这本书里面，我觉得作为一个读者，我有一个很真切的感受，就是我好像开了一次同学会啊，或者是说把很多亲朋故旧都再找出来了一遍啊。因为就像刚刚几位有介绍，它里面是非常非常的广博啊，名家啊，然后各式各样的宗教传统里面的人，非常非常多齐聚一堂啊。我过去所有读的东西几乎都用得上，然后还有很多是不够的啊。那当然我也有一些东西他没提了哈，那可能是因为背景的关系，比如说像东方背景，也许我可以开个东方同学会啊，他也许不一样的人在里面哈。那但是呢，还有一个很微妙的经验，就是说，当我一旦进入到他的那个论述里面去以后，我发现我过去的所学的东西开始产生了一个很微妙的位移现象，也就是说，你原来是这样的一个认识，可是在这边的时候，你在跟他对话的过程里，你会发现他把你带到另外一个层面上去。那我就说一个简单的，就是刚
提到说回应要怎么样飞上去的问题，其实很简单，我就用那个吊人这个牌啊 ，Handman 这个牌里面它的解说啊，那么在这里面它其实说到了，大概提到就是说我们可以分成世俗界啊，还有一个就是所谓的灵界啊，假设有上界啊、下界这两个界，那么如果今天我们没有接受启灵啊，没有启蒙，那我们就是在这个世俗界。可是中间有好多的人，尤其在我们这个时代里面 ，New Age 之后更多了哈。我的学生里面都好多这样的人啊，他们的那个灵通指数都比我高很多啊，在里面他称之为叫做通灵的人。可是这个是不是飞上去的？当然他可能也是一个往上跳的啊，可能在蹬腿的这样的一个层次，但是作者真正要鼓励我们去的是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人？做一个属灵的人。所以你可以是世俗的，你可以是通灵者，在两者之间交通的，但是你也可以做一个属灵的人。我觉得这个属灵的属用得非常好啊。当你把自己归属于这个灵界的时候啊，那么你在这个下界啊，所有的一切都开始展现了一个不同的，因这个目的定位的改变而产生了根本性的变化，使得你所有的这个世间的一切，像刚丁神父就是一个很好的见证啊。那我们只看到鸟叫，但他可以看到神在那里一个创作啊，差异就在这个地方。而且你会谦卑啊，你会奉献，所有很多东西都是非常自然而然的。所以这个属，这个归属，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所以那个我觉得这个当然容我稍微解说一下啊，就是说我自己本来是学这个禅宗哲学啊，那过程中其实也蛮辛苦的啊，但是我自认为就是说，在跟这些宗教经验文本的搏斗的过程里面，因为我从一开始就是非常关心那个宗教经验的，所以对我来讲，在学术界里面，但是我非常关心的是这个宗教的经验，所以我很多的诠释、很多的理解都从这个角度去切入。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是替自己找了很大的麻烦啊，因为禅宗其实是非常神秘的，各位不要被他骗了啊，因为他其实在讲这些日用平常的东西，可是你根本进不去嘛，因为进不去它是非常的神秘。但是我通过我自己的，因为我的这个学自学问题是说，他之所以会这样，是因为他有他的这个背后其实是有一些后台故事的啊，所以我把那个后台故事那个经验的层面要能够把它呈现出来，所以就变成在这个过程里面，我有通过一个努力啊，对这个东西有一些认识，所以虽然自己觉得那个过程很辛苦，但是觉得也有一份心理上的某一些笃定啊，因为这样的一个努力之后，但是我近些年有一些很奇妙的事情，可能也是因为年纪大了啊，因为今天大家都提到这件事情，然后也有一些很奇怪的因缘，开始注意到那个净土啊，那有很多的邀约啊，朝这个方向去做思考。后来我发现，为什么特别要谈这个事情，就是净土在终极死亡，还有就是死亡之后啊，它朝向净土的这样的一个安身立命啊，这件事情其实跟今天主牧师所谈的这个部分，我觉得是很有关联的啊，跟我自己的这个禅宗的早年的这个追寻啊，跟这个东西是有一个可以结合的地方。所以当我能够进入到这个净土的层面去理解的时候，就发现它不是像一般人所讲的那么简单的，它非常深刻的。我想就某个部分来讲，当然没有要完全把它等同的意思，可是可以做一个平行的理解，就是说，也是这本书的精神，我觉得就是说，你一定要让自己安住在这一个宇宙间的某一个位置上，然后这个安住这件事情，它必须是要有从我们讲的德性，在这个讨论里面，它其实是有谈到不同的层次跟 level 啊。那我们那天也分享也很有趣，因为他说记忆来讲，我们有自动记忆啊，那个年轻的时候最好啊，像我们现在这自动记忆都已经不行了哈。我那次还 confess 说我把我的这个钥匙不晓得怎么样就放在冰箱里面了，后来被我的研究生发现了啊。
然后，但是我也常常掉东西啊，最近哈，然后那个就，但是我还有逻辑记忆，我可以用倒推的方式，我去把它找到。但是呢，像我父亲年龄都高龄，都90几岁了，我刚刚从他家那边过来嘛。其实老年人的时候，他很多事情都不是像我们这样逻辑的运用也没那么好了。可是他的道德记忆、良知的记忆是非常清楚的。啊，他记得那个小时候的事情，记得非常多那个重要的生命中的一些关键的事件，因为这个东西都是跟道德相关的。那还有一个记忆，就是今天郭老师也一直提到说，有一些属灵的记忆，多数人在这个部分其实是没有被唤起的。那今天可能是到这个地方，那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可能是因为我自己在教生死学啊，那个在尤其是接触这个临终的这个阶段的病人，所以你会发现在临终时刻只有这件事情是重要的。Where are you going？ 你要去哪里？你会发现很多人是没有地方可以去的，绝大多数人是没有地方可以去的。然后我们就会塞一个地方给他去，像我跟我父亲也是这样嘛。好，塞一个地方跟他讲，你就去这里吧。那他去之后，他可能会发现说这里没有 motivation 啊，这个动力不够啊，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啊？就很多这个东西就会显现出来。然后你就会发现道心不够真切啊，不够丰富。所以我认为这是核心中的核心。如果你不能够知道什么是属灵的，这个意味，我想读这本书可能还是会流于一般人在接触塔罗的时候的那种比较表层的解读啊，而没有办法真正去品味到它核心的那个况味啊。所以我想这一点是很重要。禅宗里面其实也有一句话了，就是说不是本心，修法无益。你不知道什么是本心的话，你在修了很多的这些技巧，其实都没有真正的在对的那一个层面啊，经验层面上用力。所以我们宁可要上路，要在对的道路上，但是它慢慢来没关系，只要上路了就可以了。好，那这个可是如果你没有能够上路的话，那你用的这些很多的这些学习很多东西，其实反而会干扰啊，这个迷失了这个目的。所以在就这一点，我稍微拉到，我觉得大家在读这本书的时候，应该有一个历史纵深啊，就是它里面特别提到有3个历史阶段，一个就是所谓的翡翠石板，这个上古时代的有关于这种灵修的，或是关于天人宇宙之间的奥秘的一种种的智慧啊。那这个种的智慧呢，其实就是这么一块石板啊，上面这些10几个原则大概就讲完了啊。但是在中古的时候呢，这个塔罗啊，塔罗牌它这个大阿卡纳呢，它其实是讲的这个是这个大宇宙啊，这个千化流变的22个重要的主题啊。那每个人几乎都是不能回避啊，都是会遇到这样的课题的，所以它可以作为一个灵修的一个参照啊。那再来一个就是今天我们看的就是作者他所属的这个基督教隐修的这个传统啊，可以说是现代的一个努力。那么他在书中有特别提到啊，就是这个基督教隐修的团体呢，它就是要致力于把在上古的这个翡翠石板啊的这个智慧，跟中古的这个塔罗的这个智慧这个经验呢，以一种崭新的方式啊，能够把它变成一个有生命的东西，能够继续流传下去啊。所以这一条线，我想大家要把握住，在读这本书的时候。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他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之下，刚刚讲还有那个属灵的这个重头以外，他另外当然就是横论非常多的不同的人啊。这个就是很庞大的一个清单啊，就没有办法好好去讲。但是我稍微举几个例子啊，比如他最后点名柏拉图啊，我觉得他在这个部分，我跟他有的时候会有一点那个会心的微笑，因为我过去也是这样读哲学的啊。就是我读哲学的时候，其实我是想要进入到哲学家的厨房啊，或者从他的后门进去 back door 啊，而不是直接听他跟我讲什么啊。我现实里面也接触过一些哲学家，然后我也真是到他厨房里面去跟他搞啊，他厨房很乱啊，怎么样啊？那个中间所得到的那个他的哲学的语言的东西，我就比较能够把它加总起来看一个全观嘛啊。
那就是我的想法很简单，就是比较像禅宗师，就是所有的这些东西，其实它必须要有一个生命对应的经验啊，或是那个实践的基础，否则这个东西都可以挂在墙上。我的老师以前讲过，他说你读一个人的一本书，然后你满心欢喜的去见他，可是见完他以后，你可能回来以后第一个冲动就是要把他书丢到自楼里面去。那如果是这样就糟糕了啊！所以我们真的是不要这样子。那回过头来就是刚刚讲说，他说像柏拉图，他认为他是有。他几乎就是已经到了某一个灵修的层面了，可是他在那个里面做了一个很重要的转折，就是他回过头来去写成一个哲学的智慧，变成哲理的东西，然后把那个经验变成是理界啊，这个 eidos 啊。那同样的，我过去自己在求学的过程里面，我有另外一个自我，就是我一直跟这个部分是保持关联。比如说，我很喜欢听到说，当代的这个理性哲学的大师啊，笛卡尔。他表面在讲那些身心二元的理论，可是他的那个口袋里面放的是天主教的那个小册子啊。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当代这个诠释学的一个先驱哈，伏尔泰啊，但他被形容成为是一个被夹在车门里面的现代人啊。他又要谈一点那个历史东西，又被这样进退两难。我们不是过去也常常是有这样的经验吗？哦，跟郭老师讲他的过去那个过程，其实跟这个也有点关系。然后再接下来就是荣格啊，我今天拿了这个心灵工坊也是很棒的哈，之前出了一本红书，这一本书是紫书哈，一本比一本厚。我是荣格的粉丝，也是他的 follower 啊，其实非常长，因为我的学术跟我自己的生命经验都跟着他一起在成长啊。那我记得好像是杨照说的，说其实他是荣格不是一个快乐的人，他其实在这个心灵的深处，就像我刚刚讲的，因为要 descend 的过程里面，其实都经过地狱的，都走过炼狱的啊，在那个中间里面，其实这个红书就是那样的一个经验的记载啊。那所以才会这么久了以后才再重新出版啊。所以如果把这本红书跟这个书来做一个对照的话，当然我刚刚讲就是说，这个作者他本身在这个部分，因为有了刚刚讲那个属灵，有那个上主。有那个天启的那样的一个定位，你在荣格的书里面，你只看到他隐隐约约要指向那个方向。他有经验，可是他又在学术界里面啊，当然他有很不可磨灭的一些功劳。可是就我自己当初在写禅宗经验的诠释的时候，那老师也提醒我说，你用荣格可以，因为荣格可以让隐晦的禅宗经验后台东西跑到前台来。可是荣格他的经验毕竟没有到那个层次。所以你真的不能够一直用到底啊，因为在这个地方你要 reserve， 你要保留的，那个保留的空间在这个指数里面，它基本上就是摊开让你看，它就整个的就是在谈这个东西哈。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在阅读的时候，我觉得他把好多人都拉进来啊，当然更不用讲，但是他一直都没有在谈那些通灵术士啦、江湖这些术士东西，他没有谈啊。他也认为他只是一笔带过，说这个是经验的某个层次，但是他基本上不在谈这个东西。那我想最后就是说，既然已经谈到荣格了，我想大家在读的时候，里面就刚刚包括那个楚瑜牧师也示范了一下，说你看可以怎么看那个象征符号如何哈。当然我就觉得大家可以搭配的读啊，就是那个荣格的东西，因为荣格是象征解读的高手啊。那我们当初在读他荣格全集的时候，其实很辛苦。为什么？因为它是非常的迂回。你在谈一个东西的时候，这个图像它跟你扯，一下扯到这个诺斯替教派啊，一下扯到这个中世纪的这个炼金术，一下扯到易经啊，一下扯到什么地方去？可是他在写的时候，看起来好像在卖弄学问很博大啊，非常的迂回。但是我要讲，这就是人生。它比较像什么东西呢？就是说我们在看人生这个经验的时候，像一只飞鸟啊，从地面起飞啊。我又用了那个楚瑜牧师的那个 metaphor 哈，然后绕着一棵大树在飞的时候呢，其实我们盘旋而上，环绕着它啊，一直不断在过程是看着同样一件事情，可是每一个阶段里面所看到的东西不一样的，而且这个飞鸟啊，这个盘旋这个迂回啊而上啊，但是视野渐开，而且刚刚那个一开始的时候，那个丁神父所提到的 synthetic， 就是这种综合。这种综合性的视野啊，会开展出来。读这本书也会有这样让大家很过瘾的感觉。那更重要的当然就是说，
如果你能够把它摆在修行的定位上，其实实际上我讲这个话是废话了，因为作者他本身的一开始就告诉你说，他跟一般的塔罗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他把灵的愚者把它摆到第21张牌去，然后这个第一张牌就变成是那个这个魔术师，这什么意思？这就好像石牛图一样的，他一开始就在寻牛了，所以他这本书根本就是为了修行灵修而写的啊。所以讲到这一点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去做一个对照啊，就是荣格还是有帮助的地方在哪里？因为荣格他讲的那个原型象征，其实有包含两个非常重要的元素，一个就是 eros， 一个是 logos 啊。这个 eros 就是我们生命最本能的一种经验，可是你会发现到我们在生命当中其实没有办法降服这个东西，甚至于在修行的过程里面，很多时候把它当成是自己的敌人啊。可另外一方面就是所谓的 logos， 就是有一个所谓的理则啊，有一个逻辑啊，或者所谓的意义。这两个东西呢，在原型的象征里面是同时俱在的。所以当我们在修行的时候，这两个东西是必须要去同时面对的。那刚刚那个一开始开场的时候，顾老师说的很好。其实修行的过程里面，你看我们东方的气脉的观点啊，还有这个什么西藏修密的这个东西都可以用得上。原因在哪里？因为它就是一个，比如说以禅坐来讲，它根本就是一个终身努力的目标。因为你必须要能够跨越过你自主神经系统的这个阶段，否则你到不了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层次。可是要去之前呢，是有一些定向定位的工作是可以做的啊。所以我想我当然是有一点就是说的比较拉的比较大啊，可是主要就是给大家看见这个纵向跟横向的轴线啊。而且这个作者他里面在讲那个十字架的这个诠释的时候呢，我深受启发。这个其实这个纵向的这个轴线啊的建立啊，就是在这个经验上能不能突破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啊，很重要的关键。所以我是今天才想到的哈，这本书哈，其实他真的有做到救天人之际，通古今之变，成一家之言啊。我想这3点他都有做到，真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了哈。那这个我想我就先说到这边啊，给大家一个在宗教的视野上的有某一种参考啊。那如果还有机会，我们待会再补充或者再交流啊。好，谢谢大家。